你可以去骑一骑，晃一晃喽。好，那我们老人家用走的，年轻人用骑的。那为什么爸爸不也骑？轻轨捷运，好漂亮哦。这个有20度吗？差不多，差不多。那你们骑一圈回来了是吗？好玩吗？还不错哈。哎呀，好玩吗？很好玩。我们有2张优待票，2张成人票，然后买票有送这个，运气算也是火车的轮，对不对？我们骑脚踏车，我们散步。对啊。我们走铁轨。现在好多个火车头。对啊。越野啊！你们要 U bike off road 吗？啊！我会混掉了。从这边走过去，从那头再走回来。好，我们停车场停在那里面。这有没有像新加坡？有没有？不打架。对啊，一个养猫，一个养狗。就像鹅，它不会跟狗吵架啊。鹅哦。对啊。哇，还要走好远，从这里走，走上去，走。走到那边，然后再走桥回来。它是一只鲸鱼。哦，对，然后它后面的尾巴翘起来，对不对？我们要散步过去。那样嘞，你要在后面。没有。终于要接近它了，我们要亲亲鲸鱼的嘴巴。
高雄流行音乐中心。Hello。英语好了。对，好。过桥，预约完成才能过大港虎桥。小步小步，我们在走大港虎桥。对，这是台湾灯会所设计的，因为台湾灯会活动才有的。对，这个这一次没过了就没有咯。哎呀 ，Hello。也是台湾灯会限定的大港虎桥，而且采十连制预约。我觉得高雄是一个怎么样的城市？一个蛮漂亮，特别是站在海上看的时候。对啊，大年初三民众走春，不少人来到高雄博二艺术特区。你刚刚被采访，什么感觉？会紧张吗？不会。最后一个景点了，我们要回家了，哥哥要带。阿婆去坐高铁，然后我们要慢慢开车回台北。妈妈明天见。明天见，对，你二月三号回家。我二月三号。明天见。拜拜。妈妈抱一个。明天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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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那你呢？哎，我们会不用。拜拜。好像要出国的感觉哦。我们要送 Javen 跟外婆去坐高铁回台北。然后我们呢，则慢慢开车回家。这里真的好像机场哦。我们现在到那个星光三月找吃的。你要回家了。嗯。嗯。然后你吃什么？鳗鱼拌饭。妈还好吗？还好。辛苦啦，我会玩到最后一天，肠胃有一点点不舒服，但是还好，马很健康，体力很好，加油！那我问你哦，你觉得这五天四夜最好玩的是什么？铃鹿赛道，赛道哈，想也知道。马嘞，马觉得最好玩的是什么？最好玩的就是那个和服，对，穿和服哈。老爷呢，你觉得什么最好玩？就大家觉得好玩的就好玩。你好相远哦，来说一个，快选一个。选一个，我还当然是铃鹿赛道。我那么爱飙车。Jevon， 你觉得最好玩的是什么？卡丁车。我三票你们三票那个铃鹿赛道。卡丁车那么好玩，对不对？烧钱呢。我也跟妈妈一样，觉得和服体验最好玩，然后穿着木屐走路。好啦。那我们这次的春节五天四日，五天四日是什么？我又说错了。好了，我们春节四日，我们等一下就要 say goodbye 咯。大家这次玩得开心吗？赞赞。你开不开心？开心。祝大家新年快乐！耶！来，好哥哥，第二月台，第二月台670哦，要看一下它上面有写。拜拜，妈，拜拜，我们到时候。
坐车子来了吗？车门还没开吗？还在等呢。还在等呢。好，就定位跟我私讯一下哦。好。好，拜拜。嗨。你们这是最后一排哦。你想坐高铁对不对？对啊。下次吧，下次坐高铁哈。我跟你讲，下次我跟你讲，爸爸也是学生票。Dreaming in color.